哎呀，动不动就很迷信，什么相拥而眠，对不对？哈，我们要做同一个梦，你梦中有我，我梦中有你，对不对？哈，两个人醒来都很累，因为互相在对方的梦中跑了很多圈。男女相拥而眠会影响睡眠吗？我们来看 KOL。我发现好像大部分的男生都会打呼，所以如果你们相拥而睡的话呢，他的呼声就会一直在你耳边震欲聋，那你根本就一整个晚上都没有办法睡觉啊。而且呢，我也有试过相拥而睡，我发现好像总会有一方就是那个姿势都瞧不到最好的，然后隔天起来都会腰酸背痛。所以我觉得呢，还是各自安好，各自睡各自的，这样子呢，婚姻也会比较长久。错，因为像我原本就有抱枕头睡觉的习惯，那抱老公睡觉不是更好吗？就这样子抱起来软软的，然后像我很怕冷，还有温暖的作用，绝对是加分。好，有人觉得 OK， 有人觉得不 OK。来，圈还是叉，请举牌。当然很 OK 啊，不行。不 OK 哦，妹。年轻这样子睡，没有一次好眠过啊。躺在他的胸膛硬邦邦的怎么睡？然后再有时候你相拥怎么会好眠？就开始了啊。对啊，真的你要睡觉，其实你都会翻身把他的手。对，因为差不多通常都是结束了。没办法，因为你是男生，都睡在你胸膛。你看我男友在我身上，他就觉得睡超好的。谁说嘛舒服？你那是枕头哎。这也没办法，就是多情总被无情恼。等下男朋友如果躺在你那边躺一整晚，你应该也受不了吧？会凹下去吧？可能没办法，可能躺一躺，如果躺一躺就会开始做别的事情。OK，哪一个男生躺在他身上可以好好的安静睡觉的？可以啦，丰衣足食啊，对不对？但撇除掉那个以外啦，好，我觉得是会比较好睡，因为像我是容易手脚冰冷的人，如果有男朋友的话，你可以把你的手跟脚直接插在他的肉里面，你会顿时间觉得天哪，好温暖哦，奇怪，你不会穿袜子吗？对啊，你可以开。而且是你好睡，你男朋友可能不好睡，因为会插着。像我自己的背拱是比较硬的那种人，就是脊椎那边，所以我只要一侧睡，我只要侧久了，抱着对方，我的右肩膀跟左肩膀的肩胛骨会容易拉到。而且如果真的睡着的话，你的手这样子让女孩子枕着睡着，然后等到你发现的时候，你已经僵掉了，对，会僵掉。你们这样一直说，你们真的很适合单身呢，你们都交女朋友好了，这是一点点浪漫。来，我问一下医生。对，来，医生，你的正确答案是圈还是叉？请举牌。对嘛？你看，所以不要相拥而睡。临床上会很常遇到一些个案，就是男生他觉得肩膀很酸，然后女朋友呢觉得后颈很酸，哦，就是因为他们就是这样子把男生的肩膀当枕头在睡，哦，所以其实最好的这个睡姿啊，其实根据复健科的说法，应该是平躺啦，哦，因为平躺两个都平躺，对，两个都平躺，好好躺，就抱个意思就好，然后之后还是分开，还是两个平躺，然后手牵手，就是也可以，对，就是对于肩关节比较不会有压力跟伤害。再来，刚刚那个 KOL 有讲到一个很重要，就是万一对方会打呼，哦，临床上就遇到一个50多岁的个案。啊，他及早的这个老年性的听力丧失，那一般老年性听力丧失是在65岁之后比较显著。那结果这个人怎么50岁就开始？我就去查他的暴露史，哦，有没有在工地工作啊？有没有在机场啊？哦，结果都没有，是他老婆的打呼声太大声，搞到耳朵失聪这样子。没错，对，而且他也不可以戴耳塞。哦，老婆会说，哎，你怎么戴耳塞？你是不能接纳我打呼吗？你是不爱我吗？这种及早的听力丧失，那这种就是最好赶快带老婆去接受这个呼吸中止症的治疗啦。对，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症会造成很多的疾病嘛，而且还会让另一半失聪。这个千万不要以为不可能哦！我一个朋友啊，就是去夜店，然后喝醉，然后就在夜店睡着，对不对？醒来以后耳朵就失聪了。怎么可能？他睡在喇叭旁边然后因为人喝醉的是无感的嘛，然后那个咚咚咚咚咚，他自己睡梦中他是没有感觉的，耳膜震坏了，哇！所以啊，不要相拥而睡，所以选差的喷。吃辛辣高油脂食物的人容易做噩梦吗 ？Yes or no？ 看一下 KOL。这里呢肯定是对的，因为呢辛辣物品跟那种重口味都比较刺激嘛，那刺激就导致上火，然后就会睡不好。
答案一定是错的啊！怎么可能吃辛辣的就每天做噩梦？那我不就是每天被鬼追着跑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对啊，所以这答案是不对的啊！我跟你讲，那一定是精神啊，或者是压力很大的人才会每天做噩梦，又或者搞不好就是有做亏心事的人，小心哦！我们这一集的 KOL 然后火气都蛮大的。好，辛辣高油脂的人容易做噩梦。我没看答案，我是不确定，但是因为不太可能。那全湖南、全四川人都会天天做噩梦。辛辣的人四川人，所以你们都选叉吗？全人叉来，请举牌，全部叉。不可能，我觉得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我已经挤满了，这里再错我就要离开这社头。也差不多了。最后一题我刚从韩国回来啊，如果这样，每个韩国人不是都在做噩梦？天天都每天都会，而且你知道我去韩国这几天都吃辣的，你知道我还做美梦，我梦到就是很帅的欧巴，那时候我是单身，他说要照顾我一辈子，哎，我吃辣成这个样子，那你的那美梦搞得我很想要每天都吃辣，看每天是不是可以做春梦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我们每天现在基本上不管台湾人还是哪里人都很爱吃辣，我身边也有一群朋友都超爱吃辣，但我都不觉得就是那些东西会让我自己睡得不好。这个一定身心体舒畅，好不好？吃完就是整个很开心，因为我们脾气很好。对，不可能。我觉得吃很咸有可能会，但吃辣应该不会。对，节食的人来来，我问一下 Doctor，来，你的答案是圈还是叉？不请举可能吧？牌。不可能吧？当然，怎么会？哎，请你不要 OK 你的职业生涯就看你是不是针对我的？没有，其实我劝真的你把它转回来哦。真的有医学研究，就是医学研究说早上吃比较多高油脂，而且是那种油炸的比较不好的油脂，就 Omega 6哦，不是 Omega 3，它其实会让精神比较不稳定。早上吃的会让晚上不稳定。对，其实就是也是代谢需要一段时间，所以要晚上吃。没错啊，所以也不行，因为食物的摄取到发挥作用需要时间，就跟那个牛奶一样。没错所以晚上宵夜吃，对啊，晚上可以啦，对不对？我们等一下，这样昨天会做噩梦啊等。一下，那他刚刚讲的湖南人、四川的朋友、韩国的朋友，四川的朋友，对，天天做噩梦。四川的朋友会到底 FB 睡上跟前不要你讲这吃辣，是错的。因为其实睡前吃辣会让我们比较不好消化以外，我们的核心体温会上升。不会啊，我们身心灵会得到非常好的满足。对，舒畅而。且暖暖的很好睡。对，还遇到到底要不要放过没有没有，他？核心体到底温是谁读医学院？核心体温要下降才会比较好入睡。只要天气一冷啊，多少人是吃晚餐的睡觉前就是麻辣锅、麻辣鸭血豆腐，哇，所以他们都睡不要不好啊。太接近睡前吃这些东哦，西。不要太确定，睡前就可以。没有啊，对对对他就是吃完就去睡啊。你们的那容易会食道逆流啊。有谁对不好其实有谁容易睡不早上吃好麻辣锅的？没有人但我要快乐，我要快乐。没有，反正就是你们就是要被喷就对了。来，选叉的通通翻。体温降低了，你也睡了。可以睡了，可以睡了。核心温度降低了，赶快回去睡。我们常听一句话叫“装睡的人叫不醒”，这句话呢，其实它应该还有再延伸一个，必须叫他的那个人本身要是清醒的。所以不要随便说装睡人叫不醒，你得确定你是清醒的呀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如果有人喜欢我们的讨论，那就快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，收看我们的最新影片。那还想看其他更多影片？那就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 8月1日起，周一至周五晚间9点，请锁定《我就问你正常吗》。